香港和澳門一直獲得中央利好政策支持，開放自由行和 CEPA 都直接促進社會經濟以及旅遊業發展，而滬港通和深港通為金融市場注入新的動力，以成交額計算，股市每日平均接近700億元，衍生產品亦連續10年成為全球第一，香港更連續多年成為全球 IPO 最多的城市之一。去年有過100間公司在香港掛牌，股份集資總額超過4000億元。期望香港繼續政通人和，配合中國與世界接軌，未來能把握粵港澳大灣區和一帶一路帶來新的機遇。